青青，青青，你回来了，吃饭吗？我没什么胃口，你要困的话就赶紧休息，不用等我了啊。我不困，这是我专门为你做的，你尝尝吧。啊，谢谢。 怎么有个水池啊？你怎么了？哇，好多水呀！哇！这蘑菇有毒。怎么没了？青青，来！你别挡着我，我要去游泳。不游泳了，青青，不游了。 这堵墙长得好奇怪啊！